Hong Kong's High Court has sentenced 45 pro-democracy leaders to jail terms ranging from 4 to 10 years in a case condemned by Western nations and right groups. They were charged with subversion for their roles in unofficial local elections in 2020. They were held under Beijing's national security law. That was introduced in 2019 after pro-democracy protests erupted in Hong Kong. The law crushed the movement and reduced the city's autonomy. 然而，面对美国和澳大利亚等国对这一判决的谴责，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在11月19日的记者会上声称，坚决反对个别西方国家借有关司法个案干涉中国内政、抹黑和破坏香港法治。林健的回应一如既往地表现出中共的傲慢与黑白颠倒。破坏香港法治的罪魁祸首究竟是谁？过去的几年中，郭文贵先生曾多次揭露，一国两制早已名存实亡，香港早已沦为中共操控的工具。从 WTO， 从香港回归到美国的50年跟中国的合作，有一个合同得到兑现的吗？有一个承诺得到兑现的吗？这个世界上必须看清楚共产党的本质，欺骗永远不兑现。斯诺登事件发生以后，中国政府真的不知道斯诺登在哪儿，香港政府不知道在哪儿。后来有江泽民书记、胡锦涛书记、安全部部长耿会昌、徐永月、马建副部长，还有二部的部长杨部长一起开会说，我们找不到，是因为当时江总书记要求撤出香港所有的情报系统，当时决定马上派遣3000名到香港情报特工，后来又去了大概6000名，从那天起，香港就有了9000万的大陆来的执法部队和情报特工。香港从那天起已经没有一国两制了。这个事情本来是国家行动，后来变成了某些盗国贼的野心。在香港布置了一系列的自己的人马之后，跟各大富豪进行了权钱交易，抓住这些富豪的把柄，控制住，让他们为他们服务，洗钱。但是我今天再告诉大家，还有仨地方大家不知道的：珠海、湛江、番禺都陈兵在那里，都有训练场，就是对付香港。香港人不管你上不上街，他们都会去的。共产党已经没有任何耐心在等你，他就是要取消，已经明确告诉你了，只有一国没有两制。此时此刻的香港，它还是香港吗？它已经是臭港了。共产党最成功的，用了100多天的时间，就把一个100年上享誉世界的香港变成了臭港。